在高雄市左营区苇南里狭窄巷弄中穿梭的身影，正是才刚经过第四届里长补选后，依据高雄市选委会开票结果胜选的里长当选人李志强。虽然选举事务已经结束，但李志强依旧不改初衷，还是在一大早就拿着工具帮忙社区剪除没人注意到的杂草以及垃圾杂物。对啊，拢有啊，伊哦，阿袂做多多一顺啊，就是伊要做红官嘛。先爱要做红官，以后即摆只要都拢会啊啦，会差不多三个月一遍咯，口臭遐啦。即个所有每下下位拢爱整理啊，行啊侪拢爱顺。是每个月啦，每个月啦，拢爱顺啊，爱顺啊，臭啦，有诶无拢爱喷掉嘛。啊，我本身就爱家己落去做啊嘛。对于里长补选并胜选的李志强，当地里民长辈除了表示肯定外，也都一致提到，在还没投入选举前，李志强就一直默默地在为社区付出心力。举凡从大街到防火巷内，都可以看到他本人用心地维护里内环境整洁。而属于旧部落的苇南里，就是需要一颗热血热忱的心，来带领苇南里迈向更优质的道路。大家都拢会啦，拢会关心嘛。就老岁仔啦，迄落个低收入个侪啦，即拢爱关心嘛。对啊，做个口臭啦，路边个臭啦吼，安尼啊，搁倒粪扫，安尼老岁仔吼，粪扫掀袂起哩吼，伊就较嫌弃哩，安尼啊。做热心，即道较会关闭就算。吼，做了好，搁继续啊，做歹就无啊，即人目睭有咧看。因为进打上任打补选员，总是爱听里面所有的心声，到底有啥物需求，我较有法度人来应付。但是我是尽量做好里面圆满。看着里内的环境干净整洁，李志强笑着表示，自己爱干净的习惯能够扩大到社区邻里间，自己感到非常开心，就不觉得累，并且进一步将登革热疫情阻绝在外，更是有着无比的欣慰，也感到值得。尽量啦，尽量号召施工来迄落啦，斗三工啦，我家己嘛本身嘛家己爱落去做啊，以身作则啊，总袂当我迄落有你电话迄落，就徛当边啊指挥嘛。是感觉吼，迄个动荡，那动了。另外，根据高雄市选委会说明，这次的左营区苇南里长补选后的当选人名单，将会在委员会议审议通过后，依法在9月22日公告。记者李佳龙高雄报道。